咳嗽反复不见好，记好一个土方法：止咳跟化痰。要是你咳了10天半个月，还分不清自己是寒咳、热咳，不知道该怎么调理的，就继续往下看。大家好，我是刘大夫，之前分享过一次，很多朋友反馈说有用，今天就再讲一次，希望咱们老百姓的每一分钱都能花在刀刃上。评论一句全家健康，让我知道你来过。言归正传，中医认为止咳先化痰，化痰要下气，可以试试。这个医生也在用的姜胆止咳药，能同时缓解咳嗽、咳痰、咳喘，不仅祛风化痰，还能止咳平喘。除了感冒后的咳嗽、咳痰，还可以缓解支气管哮喘、慢性支气管炎引发的久咳不愈、咳喘。你们都记下来了吗？